差不多现在四点多刚冲到，我们今天立马就要上片了。这个东西的话，想必是大家期待非常久的。CSN 1.5 版本啊，哇，赞！我先说，如果假设你个人喜欢卡不抖的话，当你没收到，这一次绝对不要再错过了，好不好？所以呢，我们今天的话就来帮大家详细的开箱一下这次的 1.5 版本跟当初 1.1 到底差在哪里，好不好？因为我自己也蛮好奇的，可是我觉得感觉应该是差不多，因为毕竟你们也懂，就是演员关系啦，演员的台词没有收入 ，BGM 就不会收入了。我看官方感觉他们是这样子一个基调啊，除非是搭配 CD 推出一个版本的、啊，大家期待的 BGM 啊、台词啊，通通都是没有的，好不好？跟大家讲一下。所以呢，我觉得这次的主题主要是要在修正当年十年前没有加入的音效跟涂装上的一些问题啊，等一下说明。这一次 Cardo 还是非常之帅啊，但它是采用新式包装，有点可惜啊，并不是采用旧式那种夹层盒包装，我觉得旧式。这帅一点点，这边画一个 CSM 1.5 版本，转过来之后呢，再是还没爆夹之前的一个版本。小时候看到这个就觉得超帅，你知道吗？基姆虫的一个形态啊，然后呢一样写着 1.5， 所以呢它这次盒子的话，就像是正反两面分别是 case of 前跟 case of 后啊，然后呢其余位置的话，就像这是 Cardo 标志跟 CSM 的一个标题这样。不得不说，确实有点小。它这边的话有一张它的说明书，哇，这张说明书好薄，我傻眼，卡不到 CSM， 看起来既视感蛮重的，老实讲，因为我们之前才看过 1.0 版本，然后呢，我稍微把它整理一下，就直接把它拿出来了。来，各位，这个就是我们 1.5 版本的一个卡不到 Zector， 这一次我个人感觉啦，真的在复刻，并且把它做得更加还原剧中啊。卡不到 Zector 部分啊，基本上我觉得它的涂装跟当初的 1.0 版本没差多少，但是颜色上感觉比较再深沉一点点，好吧，一点点，就是它反光上的一个效果，所以呢，整体更加接近剧中。然后呢，我觉得它很。棒点是因为当初我们开箱 1.0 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那个影片是属于那种比较偏银色啊，可是这边的话是全部改成黑色啊，有发现就颜色更加的深沉，不会像当初就是那种灰灰的，就是看起来没那么还原的、啊。因为就像我们当初 Decado 一样， 1.0 版本的 Cardo Zector 它是为了顾及光效，所以把它设计也比较浅一点，日新月异啊，所以呢它这边的话基本就是颜色就直接改回正常，不影响光效这样子。总的来讲，它最主要修正点最明显就在这里啦。啊，漆面部分我觉得就是差不多，好不好？然后还有一个点就是那个很智障的污渍涂装终于拿掉，当初那个 1.0 版本这边真的是污渍啊，可是这一次的 1.5版本就把它改得干干净净，好不好？我觉得这样看起来比较舒服一些。可是也有可能有一些人比较喜欢就是污渍感啊，因为毕竟卡布多会一直战斗，而且他是从小拿到大，所以呢，总归来讲就见仁见智啊。但是我比较喜欢没有污渍的涂装。除此之外的话，就像大小啊、底部的规格啊、这种漆面啊，基本上都是大同小异。所以去找他查，不然真是没有办法发觉太多不一样的地方。基底的部分就更没差多少，基本上我觉得差不多啦，真的差不多，顶多就是有那种浅浅一点点的色差，因为毕竟相差十年啊，制作时间，所以呢有色差也是正常的。周围这个部分的话，完全一样，完全一样。我刚才去比对过，这边的话就真的是沿用当年的、啊。所以呢，腰带基底部分的话，也没有加入任何的音效，就是单纯的再复刻一遍。然后呢，再来就是说它的背扣部分，漆面部分的话，我觉得新版本饱和度比较好一些啦。两个侧挂的话，漆面的话也是有做到饱和度的修正。但是我先说，因为呢它本身有搭 close up 效果，所以这次的 close up 是有做修正。所以呢，这两面漆面外观上基本上就是一样，好不好？当初制作的 CSN 版本，其实基本上就已经很接近剧中了。除了这个黑色部分，总归来讲这些东西啊，真是满满的既视感的。我只这样讲，就是给那些十年前没收到的一个机会了。所以呢，如果假如这次有再出，千万不要再错过，好不好？再看那个之前，我们现在填装腰带部分。可以按压的部分填在这一侧，不能按压部分填在这一侧。背扣的话就填在背扣，这样子，我们卡布多的一个腰带基底就完成了，好不好？非常非常的漂亮，真的跟原作一模一样、啊。我们现在说一下卡布多 Zector 本体的一个部分，新增的一些技能，这些技能保证500%可以满足你，好不好？它开机没有灯效哦。然后呢，再就说它上面按压处的一个地方，我们稍微试压看看啊、哦。哦，第一个修正点，我还是说这个太重要，好不好？因为以往我们通常都是插入时才会有这个音效，可是这一次的话改在你在变身之前呢，就可以使用这个东西，算是一个大修正。然后第二个的话是，哦，就是跟往常一样，就是会有一个类似那种它的机械音。然后呢，这边这个才是重点。有发现？有啊，是它一个飞翔音啊！哇，这个点超级爽，好不好？哎，真的是超级长，有没有发现？所以呢，他们这一次的话，终于收入了一个非常非常长的一个飞行音，好不好？因为当初飞行音，我记得玩起来超麻烦，还带一些半随机的性质。可是这一次不用啊，三号键直接就是飞行键，而且可以飞超级无敌久。然后呢，重点是哦，它除了可以这样子飞来飞去嘛。你们听到这个超级经典的声音，卡布多 Zector 飞到我们天道手上的时候呢，
这个音效绝对不能少爆，所以呢，这一次有做这个音效，超级爽。而且重点是，它这个话还是搭配飞行键进行使用，就是说你先按三，要先飞嘛，然后呢再按一，就会触发这个音效。大翻新的点就是在于这个地方，我觉得这个点超级棒。当年没收这个很可惜，可是这一次补习，我觉得大大增加它的一个价值、啊。除此之外，它除了这三个键，还有什么技能？没了，好吧，就这样。所以呢 ，Capo Tecta 毕竟它属于旧时代产物，比较简洁利落一点是很正常。我们现在就来搭配我们的腰带进行一个哼信。我们吉姆从形态就变身完毕了，哇，超级帅！哎，这次我们当初一直讲说，哇，每次缺那个，这一次终于补给你好不好？就是说跑出像金格状的一个盔甲，然后一口气把我们包覆啊，就眼睛发光，变身完毕啊！这一次的话，在一阶段的音效上是大幅度的做到完美的还原，好不好？我觉得超级爽，我超级喜欢的。等了十年，这一次终于让我等到了。然后我们这边再变身给大家看一下。基本上跟剧中已经完全一样，真的是没有任何差异啊！我知道大家最期待的啊，开始。我快发现一个点欸，它的另一个修正点就是在于灯效的部分。灯效我觉得更加有 power 的力度，它转的方位跟形式，还有亮的程度啊，相较于之前来讲，更加沉稳，更加有 power 的感觉啊。但是呢，光效绝对不是重点，好不好？好，确实一个重点。最重点部分是在于，我刚才在推的时候，你会发现它那铠甲会有预备弹起 ，king king king king， 然后呢，再次 cast off， 然后嘣，然后可以爆出去啊。我个人觉得这一次比较加强点是在于铠甲附着跟铠甲爆甲的一个部分。我们这边再听一次啊，怕大家没听到。然后我也想要听一看这个。哦、put on 有那种吸回来的一个声音，在剧中里面，其实他们有时候会 put on， 然后把铠甲抓回来进行战斗啊。有没有听到？有 ，king king king， 因为那个本身铠甲没有很多啊，所以它就是展开三处这样子。可是我。你会觉得它转起来力度更加好，来回的切换也变得更加的棒。然后呢，在玩必杀机制，再跟大家补充一下，其实它除了盖那个正规的一个变身啊，它这边其实还有一个就是，好解除，它会长这样，而且还有那真的飞走声音呢。当你在变身前按压这个时候呢？它有一个缩短版的一个变身啊，这个的话算是在剧中里面，可能就是有时候剧情比较重要嘛，啊，那变身大家可以看腻，然后就快速变身进行战斗。然后呢，如果在这个状态下的话，啊，这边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就直接拉好了。哦，这边就没有做到缩短了、啊，所以当我说它缩短的部分只有在前面铠甲产生的部分，后续的话装饰是完全一样的。这样跟大家讲一下。再来说，我们来讲一下必杀技的部分、啊。它必杀技部分其实也是分两种，一个的话是属于正规版本，然后另一个是属于无待机版。大家说明。来的 ，kick。我整个起鸡皮疙瘩，你知道吗？哇，一样哎！就是说呢，它这个转过去之后呢，终于不用像以前一样，还在那边小推一下进入蓄能状态，而是一二三一转完之后拉过去，就开始进入蓄能状态。现在必杀技不管，我个人觉得除了爆炸声啊跟敌人的惨叫、啊，男主要讲 Lida Kick 这三个点没有加入之外呢，基本上它的音效已经做到很还原了，好不好？它当然这边还有第二个版本，就是说有时候剧情需要嘛，所以呢，先按下二就好。Lida Kick。
有没有蓄能音的一个版本、啊。必杀技一共就这两种，可以让你去应对各种不同的剧情啊。再来就是说呢，他最后还有一个这个东西。不得不说，我的感觉这张特别特别久、啊。这个话是我们的 clock up， 好不好？这个一定要带的，这个也是当年 DX 版的遗憾啊。当然，你也可以这边启动，然后呢，这样子按压结束，它这是可以自己中断的。可是呢，如果只这样太无聊了，这个才是这一次的重头戏。有发现？它是有搭载打斗的音效的，因为每次开 clock up 通常都是两边一起开，这边的话有把这个做到还原，我觉得很赞。它的 clock up 的话一共就是这两种，一个的话是属于加速，一个的话加速战斗。当然你也可以这样一套玩下来。来的，这样子的话搭配一套玩也是刚刚好，好不好？很赞很赞。所以到时候它这个话都是可以自由搭配进给游玩、啊，这样跟大家说明一下。最后就是因为我们刚才听过普通解除变身嘛，可是它这边还有一个最终回的解除变身，三号这边。然后再这样子，对吧？这个话是最终回解除变身，这边的话就把它解除之后飞走音效给取消掉啊，差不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OK， 这样子的话，差不多就是我们差不多全部的内容了。这一次的说明书就这样而已，好不好？超级短。好了，各位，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差不多 CSN 的一个完整开箱。总的来讲，就简洁利落了啊，就平成该有的东西通通都给你了，除了台词跟 BGM 这个东西再也回不来之外呢，涂装啊等等细节设计啊，还有这些巧思啊音效啊，尤其在基姆虫形态的时候啊，通通都把你加好加，堪称是完美的啊，在没有任何台词情况下，所以总的来讲，这个可不可以收？我觉得是 OK 的、哦，因为冰箱 1.1 不知道怎么还是这么贵，所以呢，还不如买是 2.0。好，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一个 Capital Sector 的一个完整开箱录像，请把这边我们下见，拜拜。